第二位是张远。张远是，我来一个什么呢？苦情歌。苦情歌是吧？对，感谢你。苦情歌，他这个是很苦情的了，是吧？啊，我想想，还有什么苦情歌可以唱的？爱到最后，沉默消失前最眷恋的理由。安静的节奏，风轻声动，听见忧伤依旧。哇，还有呢？啊，还有、啊。别高兴得太早。啊、你看。对于情感的拿捏呢，使他的内心世界的丰富还敏感，你看看哦，你看看还敏感，因此他的脸上呢会不自觉地流露出七分薄凉，三分讥笑，四分漫不经心。哇，好冷啊，突然一下。事情开始变得有意思起来。那你看看，那你看看，这，行行行，关键你的苦情歌唱得好。那你看，你自己演戏的道路也封死了，差不多了。